王海珍，你站这边呢、你站我前面呢、你站我前面，来我前面坐。你下来。我就在那里。看到没有？那过来这边。如果不要看，我就要抱黄彩珍哦。来这里，下来这里。我不要。好吵！哇！奇怪。看得到吗？可以吗？奇怪。
蜥蜴耶！妈妈好大！微笑，哇，好多哦！也太多笑脸了吧！你看，笑脸，我笑脸。太多人了，不能走，走会被抓走。笑脸。你刚刚不是有那样？笑脸阿嬷，正面的笑脸。他刚好有那样吗？有我放点麦，讲放袂出来。哇，这个底下无啦。好大的。这排出去啦。伊无要放啦，伊讲伊要放。我头头带放啊，了。无你炒的所在啦，去那个炒地方啦。不一样啊。你家当作不，你炒完也一边炒。等一下。等下多发风。谁抱我啦？我不抱了。不要，那你不大。打我干嘛呀？
你在干嘛？
黄彩灯你没有看到，你那边不是看得到吗？有没有？快放完了哦。有看到啦，啊？伊有看到，那有可能无看到。那你不会把椅子调过去一点哦？看得到吗？可以吗？小郑，可以了。可以吗？可以了。